又来修三轮车了。据客户描述，他说走起来的时候会响，我猜肯定是倒档器的问题。试一下啊，初步判断啊，倒档器的问题。把倒档器拆下来。哎呦，这点火器都磨透了，你看，但是还能点，还挺牛的。现在看看它会不会转啊？应该不是负轴的问题吧，多半就倒档器。阻力非常大啊，有的人可能不信啊，咱们拆开给你们一探究竟。这个新的我带的有一个啊，所以说这个旧的拆开看看到底是哪里的问题。来见证奇迹，看到没有？齿轮彻底打废，果断安排一个新的，直接安排一个全新的。而且还比它那个大，黄金色的倒档器。搞定！忘记把这个管子给它弄开了，这个是排气管。哇！收工！好了，96伏的电动车。又走一辆啊！刚刚那个电动车，这会儿这个踏板车置换的，你们看一下这个踏板车是什么牌子？几个可能。